修理厂想要做好盈利，其实很简单，一个好的产品带来的盈利连锁反应太多了。比如说我身后这家修理厂啊，年前在线上各种价格战打了，什么199的保养啊，99的保养啊，搞得乌烟瘴气的。你看今天都下班了，兄弟们还在这里加班保养。走，我们去问一下老板，看看老板在用爱德龙之后，跟他用爱德龙之前，对他这个店有没有什么影响？你好，王总。金总你好。我看这都下班的点了，最近生意这么好了，师傅都还在这里加班。是的，最近比较忙，有时候忙的时候就差我自己帮忙上手了。所以说啊，一个好的项目是一个修理厂盈利的基本标准。是这样的，像爱德龙这个项目，我们就是跟客户交流的时候有底气了。那么如果车辆真的损坏了，厂家也会索赔的。所以说呀，好的项目能盈利，就像一个好媳妇能成家一样的。一个成功的修理厂的背后，肯定会有一个经得起考验的产品。好了，王总，今天就不打扰你了，这么忙，我看他们还在加班，今天先这样。好，好，我们先走了。再见。